不管你是空调的电脑板、电视的电脑板，还是一些工业的控制的电脑板，它这个电阻呢都是不可缺少的。我们可以找几幅这个空调的电脑板的图片给大家看一下。你看这图片，这上面呢电阻还是挺多的，这种呢都是直插式的。电脑又死机了，电脑太肯死机了，大家稍微一等啊。又死机了，就说呢，这个电阻呢，是我们每一个电脑板上呢都不可缺少的这么一个元器件。我们看一下我们空调上呢常用的这些电阻都是有哪些。我们先认识一下我们空调上常用的一些电阻。你看这一堆哥们呢，它就是一个直插式的。什么叫做直插式的呢？你看它两边呢有两个导线，然后呢把这个导线呢弯曲，在这个电脑板上呢做两个孔，然后呢把它插进去，这种呢叫直插式的。这个呢也是直插式的，不过呢这个是呢陶瓷的。另外呢还有一种电阻呢，它是一种压敏电阻。这种电阻呢主要起到一种保护的作用，它是并联到我们这个220的这个电当中去的。如果说我们这个电压比较高的话呢，高于250、260的时候呢，它自动呢就击穿了。这样的话呢，你如果说接的空气开关的话呢，它就会跳闸，保护我们电路的这么一个作用，起到了我们这个，比如说你的电压升高了，能保护我们的电脑板呢不至于呢一次性的把它烧坏的这个面积呢很大，起到这么一个作用。另外呢还有一种贴片式的，这种呢是贴片式的。贴片式的呢是以后的这个电脑板发展的一个趋势。为什么呢？这种贴片式的这个电阻呢，它焊接呢比较容易，不用人工呢再把它插上，这个机器呢都可以直接焊上面去。另外呢它也比较便宜。它还有一个优点呢，就是它的体积比较小。你看它有0805的封装，大家可以看到你的手机上面的这个电脑板上面，它这个电容还有电阻呢，用到这个贴片呢都是非常小的。它占了这个 PCB 板，也就是说我们通常所说的这个电脑板啊，它的这个面积呢非常的小。这样的话呢，我们同样大的一块电脑板当中呢，如果说你用直插的和用这种贴片的呢，它实现的功能更多更大，因为它可以容纳的这个电阻呢更多。另外一种呢就是这种可调式的。可调式的呢，在我们空调电脑板上呢用的呢不算很多，但也有应用。所以说呢，我们把在这儿呢给大家截了一幅图。你看可调式的呢，它有卧式的，还有立式的。所谓卧式的呢，就是他挺喜欢睡觉，平时呢他都躺着。立式的呢，就是说这哥们儿呢睡觉的时候呢还有这么一个特点，喜欢站着睡觉，所以说呢它是立式的。不管是卧式的还是立式的，它呢都有3个引脚。这2个引脚呢，它的组织呢是固定的，第3个引脚呢是可变的。也就是说呢，你用腕表测它和它这2个引脚的时候呢，你转动前面这个滑片呢，它俩之间的组织呢是有变化的。同样呢，你测它和它呢，它2个呢，如果说你转动前面这个滑片呢，它也是有变化的。这个卧式的呢，它俩呢，它的组织呢是固定的。它俩和它俩组合呢是可调的。也就是说呢，你用万用表的这个欧姆档呢测它俩的话呢，如果说旋转它的时候呢，它的组织呢是变化的。
同理呢，你旋转它两个的组织呢也是变化的。它两个的组织呢，你无论呢你旋转前面的滑片怎么旋转，它两个组织呢总是呢保持恒定的。这是我们空调电脑板上呢比较常用的几个电阻，一种呢是直插的，直插呢有包括普通的和陶瓷的，还有一种叫压敏电阻。压敏电阻呢，你量它两端的这个阻值的时候呢，它是无穷大的，这样的话呢，这个电阻是好的。还有一种呢就是贴片式的，还有一种用的不是很多呢，就是滑动式的，我们通常呢叫它可调电阻。另外呢，在我们电脑板上呢还会用到这么一种电阻，这种电阻呢它是一种排阻，它内部的结构呢就是这样的，它就是把这一排电阻呢给它其中一端呢给它连接到一块儿，然后呢引出一个公共端，也就是说你用腕表测的时候呢，这个公共端接一个表笔，测它两端的阻值呢和它两端的阻值呢，以此类推呢，它阻值呢都是一样大的。这个阻值是多少呢？一般呢上面呢都给你标了，你看上面标了个 A102，A 呢就代表 A 型。还有一种排阻呢是 B 型的， B 型呢我们在这个空调的这个电脑板上呢用的非常非常少，几乎是没有，在这儿呢我就不给大家呢介绍了。我们看一下我们如何知道一个电阻它的阻值是多大呢？第一个呢就是我们拿腕表呢去测，这种呢是比较直观的。你看我手头上有几个电阻，我给大家呢用腕表测一下它的阻值是多少。大家稍微等啊，我把这个摄像头打开。你看我手头上呢就拿了这么一个电阻，这个阻值是多大呢呀？我们呢可以呢用腕表测一下。我拿着呢这个是百值的腕表，我们要测这个阻值的话呢，我们不知道这个阻值是多大，我呢先把它打到这个电阻上面能测最大的一个档上面， 10K 的这么一个档上，我给大家看一下 10K 的这么一个档上，然后呢我测一下它的阻值。大家有知道多大的吧？不到 70K。 实际上呢这是一个 68K 的。除了用腕表测它的阻值大小之外呢，我们市面上呢还有很多的这个色环软件，我给大家呢也找了这么一款色环软件。打开，我给大家找到这个小软件。这个小软件呢也比较好用，你看这个小软件呢，它可以测4环的电阻，还可以只是5环的电阻。我们这一个呢是一个4环的电阻。
它的第一环呢是个什么色的？我也认不大清楚，应该是个棕色的。我对这个颜色呢分的不是很清楚。第二个呢是个黑色的，第三个色呢是个黄色的，这个呢是个金色的吧，好像。你看，我又拿了一个电阻，它的三个颜色呢，前三个颜色呢，分别是棕色、黑色和黄色，最后一个颜色呢是金色，它的阻值呢是100K 的。我们如果说你不用腕表量的话呢，你用这个色环软件呢，也可以很轻松的知道这个电阻值是多大的。这个色环软件呢，只能呢看我们这种直插式的电阻，对于我们这种贴片式的电阻呢，是用这个软件呢是不行的。我们看一下这个贴片式的软件，不好意思呢，说错了。我们看一下这个贴片电阻，打开我们的这个摄像头，我给大家呢找这么个贴片电阻。你看这个贴片电阻，它的体积呢非常非常的小，你看太小了。你看放到手指盖上呢，几乎呢是看不大到。我们那个摄像头呢，对焦不是很好，看不大清楚。它上面标的是多少呢？我给大家看一下啊，它上面标的是，晚上我也看不大清楚。上面标的啊，这个贴片呢确实太小了。我们用的这个贴片的，我拿的这个贴片的这个电阻呢还是比较大的，它的封装呢是个0805的，还有比它更小的，有06、03的，还有04级的。你像手机啊，那更小了。我看大家能不能看见，它上面标的呢是121，121是多少呢？我们呢可以用腕表呢测一下。你看放到下面呢跟个小不溜似的，根本呢就不起眼。你看相对于我们这个直插的是不是小很多呢？我拿我的这个数字腕表测一下它的这个阻值是多少。我们先打到这个最大档上，你看打到最大档上呢，测的这个值呢是0.11，我们呢这可以降一个档，你看是120欧姆的。这个贴片的呢，我们想知道它的大小呢，第一种方法呢是用腕表测，第二种方法呢，它也有一个这么个软件。我找到这个软件给大家看一下。不是在这里边，在这里边。这个小软件呢更简单了。我们上面这个贴片呢，它的这个上面标的号呢是121，我们点一下计算，你看正好呢是120欧姆的。我们再找一个，比如说102，上面标的是102，计算一下，它是1K的。103的是多少呢？103的呢，它是10K的，是不是很方便呢？还有一点呢，我要给大家强调一下，大家在这个检修这个电脑板的时候呢，你测这个电脑板上面这个阻值的时候呢，电阻的阻值的时候呢，你不要呢在上面这样测。怎么测呢？你比如说
大家看到这个电阻了没有？你如果说拿个腕表呢，直接呢在这上面测呢，往往呢它测出来的这个值呢是不准的。由于其他的这个元器件呢，给它要不并联，要么串联。什么叫并联？什么叫串联？什么叫混合联呢？我们会在下面呢给大家讲。这样测的话呢，你测出它的阻值呢是不对的。你如果说要是懒的话呢，你最好呢把这个一个腿儿给它用电烙铁焊下来。你如果说不懒的话呢，你这个人非常勤快的话呢，你要把这两个腿呢都焊下来，然后呢焊下来之后呢，摆到我们这个桌子上去测。测的时候呢，你千万不要用手就这样测。你这样测的话呢，它测出来的值呢是不对的，因为我们人体呢也有一定的电阻，所以说呢，你把它放到桌子上，什么没有的地方呢进行测。你如果说你要条件好的话呢，你可以下面铺一个绝缘的布，这样去测，这样测出来的值呢是比较准确的。好了，我们再看一下，我们接下来呢给大家讲点啥。接下来呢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欧姆定律。这个我想在座的各位，如果说你上过初中的话呢，你就会知道这个欧姆定律。这个欧姆定律是规定点啥呢？它就是规定呢这个电压呢是等于电流乘以电阻。这个电流呢就等于它上面的这个电压呢除以它的电阻，就可以得到它的电流。这个电阻呢就等于它的电压除以这个电流，就等于这个电阻。可能给大家这么讲呢比较笼统，大家可能连初中也没上过。有的哥们说，李老师我连初中也没上过，这一点我不懂咋办？不懂不要紧，不懂呢我给大家呢做了一个小模型，小仿真模型，我们可以演示一下。我给大家找一下我做的这个仿真模型放哪儿了。仿真模型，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欧姆定律啊。大家知道这个欧姆定律是哪国人提出的吗？你看我电脑又死机了。好了，我们看一下，你看这是一个电源，这个电源呢是个9伏的，大家可以看到吧，写的9伏。这儿呢接了这么一个电流表，这儿呢接了这么一个电压表，这儿呢接了一个100欧姆的这么一个电阻。这个电压表呢是测这个电阻它两端的这个电压的。这个电流呢是测流过R1它之间的这个电流呢。我们打开仿真软件看一下，大家可以看一下，它流过它的电流呢是 0.09 安培。正好呢我们这个电流乘以它的电阻，你看电流乘以电阻 0.09 乘以100，正好呢是等于9伏。它的电流是多少呢？我们用它的电压，它两端的电压你看是9伏，除以它的电阻值是100，所以呢得出它这个电流呢是 0.09 安培。如果说我们不知道这个电阻值是多少的话呢，我们呢用它两端的电压，你看除以流过它的电流 0.09 安，就可以呢得到它的电阻值。这个呢就是我们著名的这个
欧姆定律。这个欧姆定律呢，大家一定要掌握。如果说你连欧姆定律没掌握或者掌握不了的话呢，至少说明呢你还是文盲。为什么说你是文盲呢？因为我们中国规定啊，你只要是没上下来初中，你就是属于文盲级别。所以说呢，我们这个欧姆定律呢一定要掌握。这个欧姆定律呢也比较简单，你看它两端的电压呢就等于流过它的电流乘以它这个阻值，你看就是这个公式。流过它的电流是多少呢？就是它两端的电压再除以它这个阻值，这个呢就是流过它的电流。如果说我们不知道这个阻值是多少的话呢，用它的电压除以它两端的电压除以流过它的电流，这时候呢我们就会得到它的阻值呢是100欧姆。好了，我们的欧姆定律呢就给大家讲这么多。哎呀，接下来我们再看一点儿，给大家讲点啥？我们给大家讲一下电阻的这个串联。看一下电阻的串联是怎么连的呢？这个呢是线流，看一下串联。串联比较简单，就是把这个元器件呢给它这么连起来，你看连到一条线上，这个呢就叫串联。串联呢它有一定的规律。你比如说流过这每个电阻，它这个阻流过每个电阻，它这个电流呢是一样大的。如果说你要是不信的话呢，你可以睁大眼睛，我给大家演示一下。你看流过21，它的电流呢是 0.06 安培，流过这个22，它的电流呢也是 0.06 个安培。这样的话呢，我们就总结出来这么一句话，就是说在串联当中流过每一个元器件，它这个电流值呢是一样的。咱们再看一下这个21和22，它的电压有什么不同？你看，根据我们刚才呢讲的这个欧姆定律呢，你看你用 0.06 乘以50，正好呢21它的压降呢，也就是说它的电压呢正好呢是3伏。我们看一下这个22呢，它流过它的电流呢也是 0.06 安，它这个阻值呢是100，也就是说呢流过它的这个电压呢是6伏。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总的这个电压，总的电压呢是9伏。这样的话呢，我们又得出来这么一个结论。这个结论是啥呢？也就是说，在串联电路当中呢，各个元件的电压和呢，就等于我们总的这个电压。你看是不是啊？21的电压加上22的电压，3加6。傻子就会算，它等于9，对吧？好了，在串联电路当中呢，我们呢就可以得出这么2个结论。第一个结论就是啥呢？在串联电路当中，流过每个元器件，它的电流呢是一样大的，它的电压的大小呢跟它的阻值呢是有一定的关系的。它的阻值越大，你看这个100比50大吧，它的阻值越大，它的压降呢就会越大，产生的压降也就会越大。这样的话呢，它分的压呢也就越大。它把所有的这个元器件的两端的电压的和呢加起来，你看这段电压加上这段电压，因为我们在这么个电路当中呢，就这么2个元器件，是吧？所以说把这2个元器件加起来之后呢，正好呢等于它的总电压。这是串
这是串联电路。在我们这个空调电脑板当中啊，电阻呢有一个比较重要的这个应用，就是用它来分压。用它来分压呢，就是呢这种接法，把它呢接成串联的这么一种电路方式，然后呢根据它这个在电路当中呢用到这个电阻值的不一样的，得到的它的压降呢是不一样的，来进行分压。你比如我们这一点的电压，它最低呢其实呢就是2它两端的电压，对不对？它后面呢就这一个器件。如果说我们要想让这一点的电压呢就是这一点啊，这一点的电压变得高一点呢，我们只需呢增加2就行了。下面呢我用个探针给大家演示一下啊，放一个探针，这个探针呢也可以呢测量电压的。你看我们看一下呀，放的这个探针放的太可纳了，表给挡住了，我们放这儿吧，看一下。还是接个腕表看的比较清楚点，我们的接腕表吧。看一下，呀，腕表怎么等于0伏了？0伏就不对了。这回对了，等于6伏是吧？呀，你叫什么？等于6伏。我们要想使这一点的电压呢进行增大的话呢，那很简单，只需要把它的阻值呢变大一点就 OK 了。我们呢把它变成200，看一下，刚才是6伏是吧？我们把它变成200，我们再看一下，你看变成7.2伏了吧？我们如果说想让这一点的电压呢减小的话呢，我们只需要呢把这个电阻它的阻值呢变小就行了。这点的电压呢，我们得到了这么一个公式，就是说呢用它除以个它加上它再乘以我们总的电压，也就乘以它，就会得到这一点的电压。这个分压有什么用呢？这个用处可大了，大家可不要小看这个分压。这个分压呢，在我们这个不管是定数的这个电脑板还是变频的电脑板，它的应用的这个范围呢都是非常大的。到讲这个电路图的时候呢，我再给大家再详细的讲，好吧？在这儿呢，大家知道这么一回事就行了。也就是说呢，你想使这点的电压增大的话呢，你只需要呢把这个电阻呢进行增大就行了。大家呢记着这么一个公式就行了。这个公式呢也非常的好理解，是吧？也非常的好理解。你像这就相当于给切蛋糕似的。你比如说我们这一个蛋糕，那个蛋糕呢把它切成了几份呢？我看一下，这切成了250份。你上面呢得到50份，你下面呢得到200份，那自然呢它下面的蛋糕呢就比较多。但是说平均切，但是说是不是这么个道理，对吧？好了，这是电路的串联，还有一个分压公式。由此呢，我们会得到电阻的一个用处，它可以呢在我们电路当中呢把电压呢
进行分压。比如说我们在设计电路的时候呢，需要用到一个这么一个7.20伏的这么一个电压。这电压怎么办呢？我们想得到这个电压呢，一般的途径呢，要不呢你用这个变压器让它多做出一个抽头来，然后呢把这个交流电变成这个直流电，然后呢再经过什么稳压啦、什么哈气毛包的东西弄，然后呢再得到这个电压。这样的话呢，非常的笨这种方法。我们呢用这个分压，你看就那么2个电阻就可以得到这个电压，是吧？非常的灵活。好了，我们电路的这个串联我就给大家讲完了。我们看一下这个电路的这个并联。电路的这个并联呢也非常简单，你看从这走着走着呢，它分叉了，分成2个分支。你看这是一个分支，这是一个分支，然后呢又合到一块儿，最后呢流入地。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电池。这个电池呢上面是正极，下面呢是负极。在这个并联电路当中，它有啥特点呢？就是说呢，每个支路我们从这儿呢可以看作是一条支路，这儿呢可以看到一条支路。每个支路呢，它这个电压呢是一样大的。大家如果说要是不信的话呢，你可以看一下，你看它的电压呢是一样大的，都是9伏，都是等同于我们这个总电压的。有些哥们说呢，李老师你不对，你这2个电阻都是一样的，所以说呢它2个电压是一样的，根据欧姆定律它2个电压是一样的。大家不要着急，我们可以呢把这个电阻值呢给它变一下，变成200，大家看一下，变成200之后呢，它2个支路产生的压降呢也是一样的。你看是吧？它还是9伏，它还是9伏。你不管怎么变，每个支路当中的电压呢都是一样的。它流过的这个电流呢和它这个电阻有关，用它这个电压呢除以这个电阻呢就等于它的电流。由于我们这个电流表呢只能显示3位，第一位呢是小数点以前，剩下的2位呢是小数点以后。其实呢它是0.045吧，应该是。我用个这个电流探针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仿真软件做的，这个仿真软件呢做的是不是太好，只能显示你看0.45，可能大家看不大清楚，这可是挪一点。你看你只要在这一个串联电路当中你不管把它放到哪儿，它这个电流呢都是一样的。放这没放到节点上，没放到节点上，没放到节点上。我这拉一个来吧，这个可能不喜欢给我干活。咦嗨，这哥们儿放这儿吧，看不大清楚。不行，我们把这个表给它去了。看0.045吧，正好呢是它的电流乘以它的电阻就等于它的电压。这是我们这个并联电路。并联电路呢它还有这么一个特点，就是说每
每个支路啊，把每个支路啊加起来，它的和呢正好呢等于它这个总的支路的这个电流。大家可以看一下，它是0.045的加上它，正好呢是等于它的。大家可以算一下，在这儿呢，我还可以加个探针嘛。不加探针的话呢，这个望远表呢，它有时候会这个电流表呢，有时候会四舍五入。你看，是吧？0.09加上0.045，正好等于0.135，是吧？好了，我们再总结一下这个并联电路。并联电路当中呢，它每个支路，你看，这是每个支路啊，它两端的这个压降呢是一样大的。你看，它是9伏，它也是9伏。流过每条支路当中的电流的大小呢，取决于这条支路它的阻值的大小。你看，它是100的时候呢，它就等于它；它是200的时候呢，它就等于它。所以说呢，在并联电路当中呢，它支路的电流呢是不一样的，但是支路两端的电压呢是固定的、一样的，都是等于它的这个总电压的。它这个总的这个电流呢，是它各支路之和。大家都听明白了吗？是它各支路之和。你看，它的电流加上它的电流，正好呢就等于它的总电流。好了，这是我们的并联电路。在电脑板当中呢，还有一种电路呢，用的是比较多，它就是把我们这个串联和并联呢合到了一起。我们通常呢叫它混合电路。你看，这个呢就是一个混合的电路。你看，它俩呢是并联。并联完之后呢，又和它呢进行串联。在我们这个，不管你是空调电脑板还是电视机的电脑板，包括微波炉的电脑板，这个电路呢就这么3种，一种是串联，一种是并联，另一种呢是混合联，就是说它把这个并联和串联结合到一起，产生了一种新的电路，叫做混合联。这就相当于把男人和女人杂交，制造出了第3种人，就是什么人呢？阴阳人，是吧？比喻的有点不是很恰当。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电阻啊，在我们这个电路当中的另外一个应用就是限流。给大家讲一下为什么要限流呢？你看我们这个二极管啊，你看我用仿真软件这么接是没问题的，但是你实际呢这么个接法呢是不行的。为啥不行呢？我们可以看一下。你看，大家可以看了吗？这个仿真软件要使这个小灯呢进行发光，你必须呢保证它2点的这个压降呢，就是说这个小灯呢两端的电压只要是2.2伏就可以，只要是流过它的电流呢是10个毫安，它就可以发光。如果说你很大的话，大于这个10个安培的这个电流的话呢，就很容易呢把这个小灯呢进行烧坏了。所以说呢，我们呢要接这么一个，给它串联呢接这么一个电阻。这个电阻呢一是起到分压的作用。你看，它要是2.2的话呢，它这个电阻分到的电压呢就是你看这是5伏的话呢，它就是2.8了，是吧？它就是2.8了。这个电阻至于接多大呢？我们可以算一下。你看，在总的这个电路当中呢，你看我们看上面吧，我们看上面这个吧。你看，在这个总的这个电路当中呢，它是
2.2，它是5伏，也就是说在我们串联当中呢，这个总的电压呢就等于它加上它，是吧？所有这个元器件它的电压之和就等于总的电压，它是2.2了，它就是多少呢？它就是2.8了。它是2.8的话，它流过的电流呢是10个毫安，也就是说呢，我们让这里面呢这个支路当中啊流过的这个电流是10个毫安，就可以呢让我们这个小灯呢进行发光。你看，用2.8除一个10个毫安的话，应该是0.01，是吧？正好呢得到它的阻值呢是280欧姆。这样的话呢，我们就算出了这个线流电阻它的阻值了。你看，我们看一下，我们接的这个，你看，我们接的这个电阻是280欧姆，我们的小灯呢就可以点亮，流过它的电流呢是0.0099，也就是将近是0.01吧，0.01，也就是10个安培吧。你看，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两个弯表，看一下流过它两端的电压是不是220。不好意思啊，刚才说错了，流过它两端的电压呢是不是2.2伏？你看2.2伏吧，它肯定电路肯定是有误差的，是吧？2.2伏就可以了。大家会计算这个线流电流多少了？会计算了吧？你根据这个小灯它两端的电压是多少，它流过多大的电流可以发光，就可以计算出我们这个线流电阻它的大小。有很多朋友说了，我哪能知道这些东西呢？这些东西呢，一方面呢可以上网上查，另外一个方面呢，你买这个发光二极管的时候呢，人家厂家呢都会告诉你什么样的型号流过它的电流是多大可以让它发光，它两端的压降是多少，这些呢他们这个生产厂家呢都会告诉你。如果说要是不告诉你的话呢，我们以后呢去设计这个电路板那就很累了，好吧？我们这个电阻呢就给大家讲那么多。还会有一种电阻就是 PDF 的，就是我们这个今天我的嘴怎么老是说错？还有一种电阻呢是 PTC 的，就是我们那个变频空调用的那个启动电阻。那个呢，我们讲变频电脑板的时候呢，再给大家讲吧，好吧？在这儿呢就不给大家唠叨了。